洛洛，咱俩认识时间虽然不长，但是咱们经历的事儿比一般夫妻这一辈子经历的都多。在我心里，你就是我女人。洛洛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属狗的，咬我干什么？ 不要，好怕怕。因为有了爱情，什么都不怕了。不问以后，不知未来，第一次感觉到惊心动魄的好。先上车再补票。这次我不打算走了，我要在上海扎根买房，让你的父母看见我的诚意，一年内跟你结婚。 你想要的一切我都会给你，而且加倍。我以为我是不会轻易爱上一个人的，但是我现在觉得我有一点不可救药的爱上你。命中注定的感觉。我向往的生活就是和我心爱的人在深山老林里盖一座木屋，然后过着劈柴喂马、浪迹天涯的日子。 反正我是娶定你，谁敢动我？哎呀，你妈呀！我比任何人都幸福，因为我找到了你。有你的地方，就是我的家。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天都可以抱着你入睡。早上醒来看到的第一个人就是你。